今天我们来吃这些糖果。先来吃奶酪棒，里边有跳跳糖。汽车药水糖果，小蛋仔棒棒糖，奥特曼巧克力，闪光火鸡糖，猜猜今天吃什么？先看粉色是什么？是一个汉堡糖。猜猜红色是什么？骰子糖。看看蓝色是什么？眼珠爆浆软糖。猜猜金色是什么？彩虹棒棒糖。猜猜绿色是什么？甜甜圈软糖。今天我们来吃这些糖果。先来吃这个曲奇蛋，小公主们把你们手机里的黄色表情包交出来，还有奥特曼贴画，红色的糖果，小汽车曲奇蛋，手机糖果，还可以接电话哟。喂，佩奇，姐姐在吃糖果呢。你一会儿来吧。好的，拜拜。蓝色，
黄色、粉色、叠叠乐糖果、绿色、黄色、蓝色、红色。